今天晚上尽全力，会把这个舞台打造成你们梦想中的舞台。其实是老师，其实给单子排的同时就行，就是前面那部分真的能上。行，对。然后我觉得加单子没有太大问题。明天见吧。好，拜拜。你吃点东西啊。那我就去吃饭去。你这两天少吃点东西，一点半点少熬夜，一点半少吃点饭啊。啊，就保证这两天，保证这两天。你把我的。把你的爱好都说了啊！爱好都说对，因为我已经发奖了。行，够了，就那什么啊，好吧，那慢点啊，啊，再见，拜拜。这是那什么了？那你要是他屁股对，我是想一下，前头和第一次 A 不都是钢琴吗？你到那个到副歌的时候，来脖子放下，对，这会儿开始。知道，然后其他的地方我想了想，就是不一样的地方还挺少的，所以说我觉得就是生活都是差不多的。我觉得他已经是很成熟的一个艺人，彩排一直到了12点多，这台就是一直这么盯下来，就很敬业。
的近况，就是有时候会烦，有时候也会不太好啊，怎么样。但我觉得这个事情都是大家都是一样，所以我觉得在这样的情况下，就一定要努力吧。大家都在努力，你可能没有什么理由不努力，你会比他更努力一些。像元儿他现在18岁嘛，就是正儿八经就什么都不怕的一个年纪，他对音乐上也是没有任何的惧怕，我就觉得他什么风格都会去愿意去尝试去挑战，我觉得这也算是一种音乐上的无畏吧。谁懂我说的孤独，谁懂我说的孤独，谁懂我说的辜负，辜负谁不会辜负，谁懂辜负背后的孤注，谁懂孤注背后的孤，谁懂辜负背后的孤注，谁懂孤注背后的再好好唱，谁懂辜负背后的孤注，谁懂孤注背后的孤独，谁懂孤孤注就是一首挺自我的，然后就是写了我最近的状态吧，比如说在成名的路上，谁没有辜负，然后没有什么地方辜负。藏着疲惫，我知道所有痛苦坚持都要自己面对，那时的我还不懂是心是梦，我身边汹涌之间的清脆嬉笑怒骂，网络中我活在舆论之中，怕辜负不再轻松，但慢慢的把自由藏入心中，如果爱那就用力拼，红的歌一定是好歌，但是红的歌也不一定唱，我自己来定。18岁是少年的终结，也是独立的开始，也换一种说法来说，就是一个孤单的开始，孤注一掷却又不是辜负。对于我来说，音乐我觉得就是我的孤注，那希望我的努力呢你们都能看到，也希望你们都能够喜欢。谁懂辜负背后的孤注，谁懂孤注背后的孤独，谁懂孤独背后的孤注，孤独谁不会，谁懂我说的孤注，谁懂我说的孤独，谁懂我说的辜负，辜负谁不会，总彩排，最近这几天都还挺忙的，然后反正就是
忙归忙，累归累，但是整体还是挺开心的，因为在做自己喜欢的事情。每次演唱会彩排的时候，我都还挺高兴的。你揪这脑袋怎么回事？啥？你揪这脑袋？昨天吃炸药了。没有，昨天晚上洗的头，起来是这样。就没事，就这样挺好，自由。说明我发量多呀。这儿对对，就是听钢琴，你可以到时候把钢琴他给的很明确，对，你就跟着唱，其他非常非常没问题。今天就 OK 了，谢谢大家，辛苦大家，哎、辛苦了，辛苦了。我们重庆见，重庆见，重庆见，可以推荐火锅。说那个下颌骨脱位的那个好点没啊？平时没啥事，然后就是撞到了那天突然发了，就有点难受，就比较疼，但是那天之后就没事了，还好。也没办法治啊，那个就是说压力太大了造成的。对，挺逗，没办法治，除非动手术。哦，你怎么下了飞机就来练舞，给自己搞得这么辛苦？明天彩排没时间练，今天就得搞，也比较难。It's always been really cool to work with. He's got like a real natural ability for grooving, and he has good musicality. Like you can hear the music really good. He's real chill and easy to get along with, so that's been really cool.刚才去跳舞排练了，然后吃了一个饭，现在在遛弯呢，好久没回重庆了，然后在重庆溜达溜达就很开心。你的童年有没有失去？应该是四年，就这个年。
在轻轻地吹着，杜春也缓缓地躺着。我幼时的梦啊，像细碎的雨滴在降落。我知道那些一切都已难回去，一切都已别离，可是我怎么还是会想起。直到那些全部都会是我的，会是我的回忆，可是却握不紧，肆意模糊的回忆。这次成人礼演唱会，他自己其实特别看重，然后也自己特别，就是自己特别上心，就特别用心的去准备。在歌曲上面，他尝试了更多不同的变化。其实也证明小圆也希望说，通过这个努力，让大家能看得到。
感觉就像天使一样一直陪着我。其实我所有的想说的全都放在这首歌里面，这首歌真的是能量很大的一首歌。仔细看一看词，那个词里边有很多很多的埋在里面的梗，看你们都能不能发现。想继续守护着我，不离不弃，相信前指引着我，勇敢去远行。一样，这首歌的时候一直在想，我说我和你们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呢？如果有一天我选择了一条另外的道路，还会不会有人支持我？所以呢，我就在歌里写了，我说生而自由，爱而无畏，这是我自己现在超喜欢的一句话。我觉得我就要去追求这样的状态。现在有这么多你们喜欢我，那我也会努力让你们感受到我对你们的爱。谢谢你们，是你们给了我鼓动风云的勇敢，谢谢。往后的美好里便只有我和你，爱是我的语言。